好，我们接下来这一讲里面给大家介绍这个冰箱抽屉导轨槽加强版的一个钣金零件的建模。这个最终做出来就是右边图片所示的这样一个效果。这个图纸你们自己下一下，我们直接来软件给大家讲解一下就可以了。这是它的原始图纸，这个原始图纸里面的话，有两个地方有问题。第一个是这个地方这个 3.5 啊，它可能是 CD 里面标尺寸的时候标着然后移了下，然后就跳掉了。然后这是第一个地方，不要这个 3.5 也能把这个造型做出来。第二个是这里面有不是这个地方是个加强筋吗？这个加强筋好像是左右距离没定的，它这个本身的尺寸66.5和这个10定了，但是它这个到左侧的距离为多少没定啊，这个没关系的，我们做一做这种长相的零件该怎么做造型就可以了。现在目前我这个零件是在什么建模环境啊？按 Ctrl 加 Shift 加 M 键回到我们的这个什么钣金模块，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直接利用这个什么这个突出块的命令，首先输入这个厚度为 1.5， 我就选择这个面作为草绘平面，我绘制一个这样的零件啊，这样的形状，然后把这个3条我们做个镜像过来，然后把这个点重在一起，这个点两个点重在一起，我们标尺寸，让这个落在这个轴上面吧。这段的长度为 69.5， 然后这个33，这个呢45，总的呢这个地方是 147.5， 这样呢我们草图就全约束了，扣键退出来确认，这就是我们把第一步做出来。余下的就是我们利用几个弯边命令，这个地方选择折弯外侧，先选择这个边，然后呢这个地方我们选择从终点开始，选这个点，然后是输入 61.5， 这个高度是10毫米啊。好，应用，这是我们做的第一个。接下来我们做第二个，这个时候同样选择这个点，同样输 61.5， 这样就是我们把这个也做出来了。接下来是我们这里面勾到完整，然后下面选择材料内侧，这个地方的话呢，我们再选择这个边啊，选下面这个边，接下来再选一下这个。好，这样就我们把这个零件的主要的部分就做出来。余下来就是什么呢？这里面有个小孔，那么这个利用一个法相重量命令，选择这个面作为草绘平面，重新指定一下我们的 X 方向，画一个圆，这个圆的这个直径为 5.1， 然后这个圆心到这上面的距离为 124.1。接下来就是这个圆心呢，还可以左右跑动，我们让它约束到我们的 Y 轴上面，它就全约束了。这样的话，我们就把这个通孔给做出来了。然后这边是右上角这里面呢有一个有一个冲压翻边孔，也就是冲压除料，我们可以怎么呢？直接利用我们的这个冲压除料的命令，然后选择默认的这个 XY 平面进行草绘。这里面呢绘制一个圆，这个圆呢到这个上面的距离为我们的 5.1， 然后到这个中心的距离呢为 12.5。它本身的一个直径的话呢 3.2 还是 3.1 啊？不管了吧，看一下吧， 3.2 啊。好，草图就全约束，扣键退出来。然后这个地方呢是高度为4毫米啊，这个凸模半径你们自己输一下，好像它这个图纸里面是没有说这个半径的，凸模半径、凹模半径，就是这个地方的圆它没说的啊，这个我们随便输出就好了。反正图纸嘛，它很多工程师在设计的时候他是不注意这个细节的啊。这个做出来以后呢，我们就直接利用什么呢？插入关联复制，下面有一个镜像特征命令，选择它，再选择这个面，选错了啊，选择这个面，就可以把另外一个也做出来。做出来以后，大家可以看到这里面一个螺母啊。这个螺母的话是这样的，就是说从我们建模的思维来讲，这个螺母肯定是把它装配进来，对不对？但是呢，在绝大部分公司里面，这个零件是作为一个整体在采购。那么一个整体采购的话，它就只有一个对应的一个图号，然后一个物料编码。所以说我们就只能把多个体画到一个模型里面，要不然的话就出现了多个体多个零件呢，然后有些零件没有物料编码啊，这个是很麻烦的。那这种情况下呢，为了应对我们这个公司的制造的这个过程呢，所以说我们要把一个螺母调进来。这个螺母的话调的话有两种方式，第一个是你用外挂啊，你们自己去装个外挂，然后就把它调进来。第二个方式就是我们直接利用我们 NX 里面自带的，这里面有个叫重用库。这个重用库的嘛，里面找这个里面有个叫 GB 的是吧？这个 GB 你们找一下，你们这个螺母的螺母啊，这个螺母随便找了一个，不是随便找了一个，因为它的图纸里面没说明，我是随便找一个，我找一个平的。然后把它向屏幕中间拖一下，它就会出来。这个时候我们再选一下我们的 M8， 好，我们确定，然后这个螺母就掉进来了。掉进来以后，我们简单的给它一个约束，点到这个螺母上面，点右键上面就有装配约束。装配约束的话呢，我们首先是给它一个什么呢？一个
让它什么呢？这个面应该是和下面这个面平齐的，对不对？然后这个是什么呢？它这个面到这个圆心啊，这个圆心我们把它勾上，到这个圆心，这个圆心的距离的话，这个地方应该是搞错了，不好意思，撤销一下。我们点装配，这里面勾的距离，我们给它一个距离，这个面到这个圆心，这个圆心的距离是17加5.1吧，17加5.1。好，然后还有就是什么呢？这个面到这个圆心的距离，这个距离我们减一下吧。这个地方的话呢是10、20、50减20、30、15啊，15。这个好像是刚第一步做反了，大家看到没有？第一步的时候，它这个反了的话，就是说理论上是的话，在这个装配导航器里面呢，把第一步在这里面点反向就可以了，这是理论啊。大家看看，就把它装进来了。装进来以后，我们看一看我们的这个装配导航器啊，它这个零件是被装进来的。我们说过，它这样不允许有多余的一个图号存在。那这个时候，我想把它整到这单个部件里面怎么办呢？我们可以利用这个插入下面关联复制里面有一个 WAV 的链接器。这个时候我们选择这个体，然后把这个螺母选中，就链接过来。链接过来以后，我们按下键盘的 M 键，就回到我们的建模环境，然后再点编辑下面的什么呢？特征，移除参数，我们把这个参数给移出来。这个时候我们再看，这里面就有一个非常的体，而我们的这个装配导航器里面呢，这个我们就可以直接删掉啊。这样的话就把我们一个系统自带的螺母给调到了我们单个部件里面来。调进来以后呢，我们知道这个螺母你去测一下，它是对不上图纸的。它这个螺母的话，本身的这个高度的话只有4毫米，而实际上图纸的要求是多少？图纸的要求的话是8毫米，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可以什么呢？我们直接使用一个移动面命令，我们给它移一下，因为它这个螺母我估计是个非标的螺母啊，具体我不是很清楚。你看这个从系统调过来的时候是不对的。好，就做出来了。做出来以后的话呢，我们这个地方，然后它这个不是还没有这个板还没有被拉空嘛，是吧？没被拉空的话，我们就可以什么呢？我们在里面使用一个拉伸命令，在这里面我们使用什么？选择相连边，选择，这个相连边还选不中啊，选择这6条边，然后反向，使用这个求差的方式选择它，然后使用贯通的方式，就可以把它这个地方求出来啊，这样就把它求出来了。求出来余下的部分就是什么呢？一个筋的问题啊。这个筋的话，我们按 Ctrl 加 Shift 加 M 键，回到我们的这个钣金模块里面。这个钣金模块里面呢，我们就要来做这个加强筋。这里顺便再提一句啊，这个飞舱的体呀，我把它调到这个位置啊。当你现在是没有完全定位的，为什么这样说呢？当我把可能这个钣金键来给改变的时候，这个体会不是原来这个位置。如果你想去定位也是可以的啊，这个你用同步建模里面的尺寸去把它定位就好了。好，这个我们就不讨论了。我们接下来就是说说这个地方的筋该怎么做。那个筋的话呢，我们就直接是使用什么呢？这个里面有个筋的命令，好像是 B 啊，快捷键。这是我的电脑上是快捷键，圆形的啊。然后导这个半径的导这个半径的话，它好像是原图纸是没有说的。这些深度的话是圆形吗？不是筋，搞错了啊！我就说怎么看着怪怪的。这有个叫凹坑的命令，我们利用凹坑的命令。好，我们直接是2次中键，在默认的这个 XY 平面上进行草绘。我们绘制一个矩形，这里面我们绘制一个矩形，让这个原点草图原点和它都在它的终点上面。我们的长度是我们的 66.5， 然后这个宽度呢是我们的10。然后这个地方我说了还欠一个约束，我刚才说了，因为它这个左右距离没定，我们可以跟它随便标一个，比如说这个地方给它一个14、15差不多，眼睛看起来就可以了啊。草图全因素扣键退出来，这个筋的话，这个筋的这个深度的话是3毫米，这个地方呢标45度测的，然后这个地方2毫米，拐角1毫米，一个拐角好像图纸上也是没说的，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做出来，大家看到没有？这个实体我们可以改变一个颜色。这个地方可以直接去继承我们现在这个颜色，这样就看起来比较像一点。那现在也可以展开的，你看我们去展开的时候，当然这个筋是展不开的啊，这个看到没有？这个凹坑是展不开的啊。这样呢，我们落料的话，外面这一圈就是落这个样子啊，这基本上就是这样的。好，这个零件的话呢，就是这样来做造型的。主要是这个螺母的话，你们自己考虑一下
在你们以后你们自己在工作中呢，可能还是遇得到的。在实际工作中，你们到底公式该怎么操作？是把它分开还是不分开？理论上是做装配，我刚才说了这个我们就不讨论，都是根据实际情况来的这样一个零件的话呢，一个结构的零件呢，基本上就是利用钣金件这些命令就可以把它给做出来